圣火传递给侯市长，请传递。接下来有请侯市长要来传递圣火给我们台中市的卢市长。110年全国运动会10月16号将在新北市登场，传递圣火的铁路火炬手抵达台中，新北市长侯友宜亲自传递，台中市长卢秀燕领军冬奥、帕运及升降选手热情迎接。我们特别以三路齐发的圣火引燃，然后传递的过程当中，借着公路、铁路以及网路，那这三路齐发的方式，吸引更多的爱好运动的全国民众能够到新北市来参与全国运动赛事，以及欣赏运动赛事的竞技之美。侯友宜指出，这次举办的过程仍在疫情严峻的时刻，会以防疫为优先，为选手与民众做好最充足的准备。另外，台中市也主办111年的全国山站国民运动会，两个城市要延续全民对运动的喜爱。今年呢，这个冬奥以及帕奥呢，那举行的有声有色，那我们的国家选手也得很好的成绩。可是我们都很担心，这波这个爱好运动的一个热情呢，可能会退却、冷却哈。所以我们决定要合体哈，那我们加强我们推广这个运动体育的热情。明年这个台中市政府即将承办这个全国身心运动会，那我们今天的这个圣火的一个交接呢，不只是全国运动会的一个大家共同努力、共襄盛举，我们也期待哈这个运动的这个种子，那运动的圣火一棒接一棒，在每个城市、每个地方都能够点燃。侯友宜说，新北市准备好了，欢迎全台湾的运动员精彩夺牌。卢秀燕也鼓励台中市的选手都能在竞技舞台上实现自我。记者台中综合报道。